哎，啊，祥亮哥，麻烦你回坐，回家了。不是，没有，他要留着，因为他还没讲完。还有，还有，他还有，他还有啊。嗯，哇，罪孽深重。请，为哪有罪孽深重？请按灯。哎，儿子，妈妈要对你忏悔。其实妈妈一直在做一件事，就是我很故意的给你少量的饮食，因为我真的觉得你有点太胖了。请亮灯。哎，可是只有姐，我记得之前看你说都是你这个牛肉大把大把的在喂呢。那个小男生在青春期的时候，因为他从小就蛮壮的，所以他被人家讲他胖，其实他自己心里也不舒服。可是因为好家在他后来有长高，可是我只是万万没想到是他是等比例的这样子等比上，我本来以为他会变小然后再上来，结果出其不意他就这样就等比例的这样上来。所以其实当他有一天从那个我的房间的门这样子很轻盈的跳到我的床上的时候，我觉得那有点恐怖，所以我就觉得不能再让他这样吃下去了。儿子啊，你有觉得妈妈在嫌你吗？没有。你有觉得妈妈最近有越来给你吃越少吗？没有。这很快乐。对啊，那跟你忏悔的内容他根本没感觉呢。其实因为我是有循序渐进，因为我自己有变瘦了，所以我其实我有知道应该要怎么做了，越来偷偷的越减量。可是减量的时候，我不是一次就给他减到剩半碗，我都跟他保持八分，再慢慢变六分。可是这中间我就会补一些杏鲍菇，或者是补一些食蔬进去，其实他就一样看到一样是一碗，可是他没发现肉是变少的。那他跟哥哥咧，你大儿子咧？其实哥哥吃的比他还多。那哥哥现在的状况是？哥哥很瘦。哦，真的？对，但我有发现他有一个状况，就是哥哥吃东西很慢，他可以慢慢吃很久，所以他不容易胖。那因为他们两个其实都不吃西式食物，也不吃炸的东西，也不吃零食哦。听起来很健康。对，弟弟吃东西比较急，比较快，所以我可以证明就是吃快吃多是会胖。真的，细嚼慢咽很重要。我也是因为这样细嚼慢咽才慢慢瘦下来。